这个是芝麻的沙拉汁配水煮蛋。奶都掉了。还是整小勺吧，筷子老掉。这个跟秋雨的沙拉汁味道一样。这个沙拉汁你们一定要买那个1.5升的，少了不够吃啊。跟你在西餐厅里吃的一个碗。这个鸡蛋黄差点呛到我。就这种水煮蛋哈。给它怼碎了，就这种实心的，就噎一下的感觉最好吃啊。最近鸡蛋便宜，抓紧去。拜拜。